据香港媒体报道，因为爷孙恋而闹得沸沸扬扬，林静恩与其男友李坤城虽然相差40岁，感情也依旧稳定甜蜜，令人非常羡慕。最近林静恩又在脸书上晒恩爱照，她的睡衣竟穿上男友的 T 恤，虽然有些宽松，但仍能感受到男友的爱。林静恩在脸书上写下，下雨天穿睡衣在停车场进行外拍动作，睡衣其实是男友的 T 恤，因为我穿起来比胖胖穿好看，他只好默默地让给我穿。互动甜蜜的两人在经历外界许多风风雨雨之后，爱得更诚恳。除此之外，林静恩还称男友为胖胖，更显情侣之间的甜蜜细节，让网友看了直喊羡慕。